哈哈哈，我僵尸浪又回来了。哇哦，本期植物大战僵尸给大家带来的是飞艇小鬼。哇哦，你们看，我驾驶着僵尸帝国最新的 UFO 机甲，而里面坐着的就是小鬼僵尸。哦，这款新型机甲完全仿照 UFO 设计，时尚前卫，前方有个类似天线的接收器，但其实啊是我们的主要武器能量炮。射射射射射，这个射速虽然不是很快啊，但是它没有换弹的延迟，所以可以无限发射，少了换弹的过程也能让咱们有更多的攻击频率。哦，而且它有三大技能，一技能是被动技能能量光环，在 UFO 飞艇身边的队友都会增加攻击力，当然咱们自己也会攻击，属于辅助技能。哦，二技能是 UFO 穿梭，靠着机甲强大的技能进行一次短距离的穿梭。三技能是治疗炸弹，原地引爆一颗就能治疗身边的队友，辅助能力也是很强的技能。通过这三个技能来看啊，小小飞艇僵尸是个很可靠的辅助型射手英雄。哦，走，咱们现在就去公园里逛逛去。哎，今天的公园怎么感觉有点奇怪呀？一个僵尸和植物都没有。我是左看右看，平时很热闹的街道居然这么冷气，奇怪奇怪，真奇怪。哎，这里藏着一个人，问问他咋回事。浪哥，你觉得我藏的这个地方咋样？啊，藏？为什么要藏？我们今天在玩捉迷藏的游戏，大家都藏起来了。我有一个朋友藏在一个特别隐秘的地方，我敢说你绝对找不到他。开玩笑，我现在就过去找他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看，屏幕上方有一个朋友搜索器，我越是靠近藏起来的僵尸，这个搜寻器的格子就会越多。哦，所以我们可以利用这个格子很轻松地找到。就是十多秒时间了，大概是在这里了。出来吧，小伙子。藏的倒是挺隐秘啊，这是个船长僵尸。哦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大胡子船长还找我有事呢，我得赶紧过去。来了来了，船长，这次找我又有啥事啊？浪小子，码头的那个牧童海盗抢走了我的金币，这可是我航海多年的财富，你一定要帮我拿回来呀！只要能帮我拿回来，我就封你当海贼王。大爷，咱串台了。虽然我不想当海贼王，不过这个忙咱还是得帮的。好了，前面就是牧童海盗了，快把金币还给我们，不然没你好果子吃。想要回金币？好说呀，我们来玩个游戏，我把金币都藏在花园的木桶之中，如果你能把全部十枚金币找到，我就还给你，如果差一枚我就全都要了，怎么样？嘿，浪哥还怕你这招，玩就玩。三二一，开始。前面就有一个木桶，不过里面都是小金币，大胡子船长金币是大金币，这个也没有，里面还是凡人的植物。哎，这里有一枚。哎呀，这个大嘴巴好烦啊，干扰我干正事。给自己回个血。哇，又一枚，感觉很顺利呀。又拿下一个，每拿一枚金币咱们的时间就会增加一点，还是很不错的。哦，拿我录的这些小植物尝尝激光炮吧。快快快，时间不多了，这里有个木桶，里面有金币，还有个宝箱。好烦，是藏在宝箱里面的金盏花，它能把我砸晕，浪费我的时间。哼，只能加速射击了。好了好了，还剩不到20秒了，好急啊！这里有一个，完成了，全部拿到。这怎么可能？你居然全部拿到了！哇哦！哼，怎么不可能？这种任务对于我这样的高手来说，简直就是绰绰有余啊！好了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大胡子船长的任务已经全部完成了。大家还想看浪哥玩什么植物或者僵尸？欢迎评论区告诉我呀！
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